你好，你好，你好犀利啊！哦，又见面啦！幾個表啊嘛？你好，靚女。靚仔 G 出口 G。你好，靚女。你好，意大利的。好，有可能你肯定不是这边的。我猜，我也不是，我是外地的啊，是外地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样子是肯定不是这边的，是吗？200%。不是的。我去过那个哈尔滨，那个北京，你好犀利呀！我不是的。我不是哈尔滨的，是意大利的。意大利的，对。不好，我中文不行。肯定行，因为我们能交流，能听懂。真的吗？你好犀利。这是广州话是吗？哎，对，这边的听不懂白话，普通话，对，不会，我什么都不会的，我什么都不会。我们是做，没啥。你们，我猜啊，你们在这里干嘛？在这里旅游吗？工作哦，我猜你们工作做事的嘛，你们做的嘛。我认为那个服装的，是吗？看到你们风格吧，是吗？好吧，您猜对了。猜对了啊！对。我们是做美容仪器外贸。对呀，不好意思，你们在这边多久了几天吧。几天，好好啊，加微信，我住这里。加微信。对。我不加，但是不叫，反正都能见面。拜拜。你好，啊，你好，我知道。你好，靚女。哦，靚女，等一下，我猜你是湖南的，是吗？等一下，也不是关西的，我是意大利的。刚见到你。那你是做什么的？是做会计的是吗？你是做会计的是吧？啊，等一下，我住这里，加个微信，我叫阳光，我是做美容仪器外贸。你好，靚仔。你好，靚女。意大利的。东北人是吗？重庆人。哦，重庆的，对，肯定啊，看得出。意大利面的。去过。去哪里了？意大利啊。哪里？意大利吗？忘记了。没事。我也比较容易忘东西的。突然说的挺好的。这不行。在中国很多年了吧？现在2个多月了。现在之前住过这边3年了。你好，靚女。意大利的。我吗？你不是意大利的，200%不是意大利的，是中国的。我是意大利的。湖南的吗？也不是关西的。意大利的没有不好，我中文不行。你好，靚女。哦，又见面了。幾個表啊嘛？你好，靚女。啊，你肯定不是这边的是吗？对。看得出。拜拜吧。靓仔 G 出口在哪里？那边。G 出口。我是做美容仪器外贸。我不卖给你的。就是。哪里？我是卖美容院的，我不卖东西给你。可能有毛，你毛吗？1万块钱一个。靓仔 G 出口 G。你好，靚女。你好，意大利的。你肯定你不是这边的，你是关西的，是吗？福建的。我是做美容仪器外贸。哦。对呀。中文很好。谢谢，你中文比我好多了，你好犀利。
走过每个来，走，不要这样。每个地方都一样的啊，是去每个地方一样的啊，就是交朋友啊。是吧，朋友？萌萌过来吧，很大。这里我们就去前面那家吃好不好？可以啊，这里吃的很多。可以啊，你选的地方都好啊。关键是车停下面了，也没想着要拿雨伞，因为上来就你很机智带个伞，我还跟你说不要带伞了。到了前面1公里前面一点啊。没问题呀。对，你要学广东话的呀。那你做什么外卖的？对，说哪一家？每一家什么意思？哪一家？那个意思啊，还是什么不是要去 Oh God, seriously. 都可以啊，不然自己说也可以，好不好？进来。Seriously, come on, come on. This is 这是开玩笑的啊。